我们再来听下一个声音。小朋友，这是一种动物的叫声，它最喜欢爬树，最爱吃香蕉，知不知道是什么动物呢？哦，原来是猴子，猴子，猴子，猴子的声音。说说唱唱，小猴子，小猴子，吱吱叫，长长手臂红屁股，爱吃香蕉，爱爬树。小猴子，吱吱叫，长长手臂红屁股，爱吃香蕉，爱爬树。小猴子，吱吱叫，长长手臂红屁股，爱吃香蕉，爱爬树。我会认字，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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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子，肚，肚子，饿，饿，饿，好饿，饿，好饿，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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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长的。长，长长的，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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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色，红，红色。